头托，你不是要给我画画吗？跟上面怎么什么也没有啊？怎么没有啊？这不是画的牛吃草吗？草吗？草被牛吃了呀。那牛呢？牛吃完逃走了呗。我就知道抓不上你，看我的！桃李破烂，木工是我的兴趣爱好。反正你学习那么差，以后也是当个破木匠，还不如趁早啊退学吧。兴趣没有高低贵贱，成绩也不能代表一切。我就不信这破木头还能玩出什么花来。那你可看好了。